六号下午四点多，寿丰乡台十一线发生一起交通事故。一名年约20岁弹性男子，他骑乘着普通重型机车，由北往南方向来行驶，行经25.4公里处，一次操作不当翘起孤轮，下一秒呢就失控撞上对向的轿车。所幸骑士在送医之后呢，没有生命危险，而双方酒测值都是零。详细的肇事原因呢，还要由警方来调查厘清。轿车好端端的开在路上，没想到下一秒对向的机车先是翘起孤轮，再来就直接失控撞上，强大的撞击力道让车体零件四处喷飞，也让车上乘客饱受惊吓。这起意外就发生在六号下午10点左右，一名年约20岁的弹性男子骑乘普通重型机车，沿着台十一线北往南方向行驶，在行经25.4公里处时，疑似操作不当失控撞车，造成全身多处擦挫伤，紧急送医治疗。现场为机车跟汽车擦撞，机车驾驶受伤，鼻子红肿流血，脚踏车给予清洗伤口包扎止血，然后就后送花莲门诺医院。一名弹性男子驾驶普通重型机车由南往北行驶，于操作不慎与对向车道发生事故，造成弹性男子身体多处擦挫伤，送医治疗，全案由本分局调查中。轿车车头被撞出一个大洞，所幸没有人因此受伤，而骑士在送医后也没有生命危险，双方酒测值均为零。详细的肇事经过还有待警方调查厘清。记者徐立勤，寿丰乡报道。